1年半载，就别再来无锡了，好吗？为什么呀？我还想在无锡多待些日子呢。我父亲说，过2天他要从吴江来无锡跟胡叔叔做生意，说好让我等他呢。再有，胡叔叔家又大又安静，我都住习惯了。你干嘛让我住沧浪客栈呀？为了你的安全，无锡现在非常乱。无锡乱跟我有啥关系啊？我蛮安全的呀，谁也不认识我。可现在已经有人认识你了，你已经不安全了。现在，谁认识我？怎么会认识我呢？因为你和我在一起，我始终怀疑有特务在监视我。如果我是特务监视的对象，你和我见了面，你说，你还能安全吗？特务怎么会监视你呢？你暴露了。这倒没有。但是干我们这一行的，谁也不敢保证自己身后没有眼睛和尾巴。这根弦必须时刻紧绷着，不能有丝毫的侥幸。尤其是后来，老陈投靠了日本人，虽然我能确认是他出卖了军需船的情报，但是我还不能确定他还出卖了谁。我现在表面上虽然安全，但是总感觉到如芒在背，不得不防啊。还是你想的周到，听你的。我不去胡叔叔家了，也不在无锡停留了。分手后，我立即回苏北。你放心，既然你提醒点拨了我，剩下的事情我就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停车！停车！董事长，你看，我走了，你多多保重。你也一样，记住我的话，一直往前走，不要回头，速度不要太快。到了浴室后，在门里等我。嗯，我知道了。走吧。看这意思，他们俩好像是在告别呢。要不咱下去？等等，等他俩分手。妈的，让老子踩着了！等会儿，董事长，这人又回来了。啊！掉头跟上他们。开始。如果浴室没有后门，我马上出来；如果有后门，说明我们已经被莲花发现了。这女的一定是在按她的指令反跟踪。你进去看看，我在门口守着。浴室。
们俩等等。怎么，一直在跟踪刚才和伟在一起的女人？我听不懂你的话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特高科的特工听不懂我的话的意思。什么特高课？谁的特工？先生，你别乱说啊！好，就算我再乱说，你们俩快走吧，快！嘿，你凭什么让我走？你是谁啊？老子是特高科的，正在执行公务，赶快给我滚！莲花，我们也是特高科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难道要跟那个女共产党逃跑吗？认识我，承认是特高科的就好，我就等你们这句话呢。儿子，这。 楠楠，快跑！快跑！楠楠，快跑啊！跑！快跑！快开车，跟上他！方小雨，方小雨，方小雨。 方小雨，小雨，快上车！快！你们俩怎么会在一起啊？一会儿再说吧。老夫人呢？已经走了。弄点酒菜到楼上雅间，先吃饭吧，我快饿死了。正好，龙老板也只吃了个半饱，楼上请。中午的生意不怎么样呢，多少流水啊？哦，今天上午的流水在账台，我可以带你过去看看。啊，龙龙，你先带荣先生到楼上雅间喝茶，我一会儿上来。好嘞。什么情况？你们两个怎么在一起啊？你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。他在留园一带碰到我，是你告诉他我在茶楼跟赤尾鸡见面的吗？你瞎说什么呢？我就是再讨厌赤尾鸡，也不可能把你们两个接头的地点告诉陆生。你们接头的地点那是绝密，不想管。那他怎么在我撤离的时候碰见我？你问他呀。他怎么说？他说碰巧。碰巧。2个小时以前，他跟老夫人在这儿吃饭，中间突然怎么了？这事他跟我说了，说他生意上有急事儿，要去留园一带处理，刚好碰到了我。
分就出在这儿，看见了，还看见他，还看见他杀了2个跟踪我的人。赤北极杀人了，他杀的什么人？先不说这些了，你现在先告诉我，你见到荣湘君的前后经过。另外，他来的太突然，你我的身份以及我和赤北极的关系，咱们俩必须统一口径。花香久未闻，紫檀水下沉。月老牵红线，簇纱入寒门。江北园，江北园，袁部长。花香久未闻，紫檀水下沉。月老牵红线，花紫月。簇纱入寒门，簇纱，莎莉娜。入寒门，入寒门。寒梅竹。来，今天能跟老夫人和荣少爷意外重逢，我喝醉了也值。巾帼不让须眉，干！干！哎呀，湘君，行了，别喝了。从回来一直喝到了现在，10几年的往事，咱们该回忆的也回忆了，该感慨的咱们也感慨了。天都快黑了，赶紧回去吧，别让老夫人担心啊。这话我可得纠正他。什么叫别让老夫人担心呢？叫木马，快说，不说我不走。好，好，好，木马，早点回去吧，要不然木马会着急的啊。以后咱们有时间再聚，行了吧？哎，这话我可又得纠正他了。什么叫改天有时间再聚啊？这分明是敷衍我嘛。应该是今后我们有的是时间再聚。不行，重来。还跟小时候一样，关键时候就知道耍赖皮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。问题是，只要荣少爷一耍赖，你就没办法了。是啊，好，以后咱们有的是时间再聚。今天先聚到这儿啊。饭馆马上就要开夜市了，蛾子还得去做菜，我也得下去招呼客人。啊，完了，我现在的状态去做晚饭，肯定不是咸了就是淡了。哎呀，你说蛾子吧，原来就喜欢烧菜做饭，后来跟大厨子一学呢，烧的是一手好菜，那是一绝。他开饭店做厨师，我当然是能想得到的，而且我能够理解。我想不到的是，你说你个金陵大学的毕业生，怎么也想起开餐馆这个行当来了？啊，这我可是万万没想到。我相信木马和黎叔他也是万万想不到的。
没想到的事情多了，就好像咱们今天在那种场合重逢，谁又能想到呢？但不也发生了吗？我有我的生活和追求，我觉得开一个这样的饭馆没什么不好的，而且我跟蛾子配合得非常默契，我们的生意好得很呢。哎呀，真是没想到，闻名苏沪的老字号迎宾楼，眼下竟然在我的未婚妻的手上打理和经营，真是让我感到无上的荣耀啊！哎，今后有地儿吃饭了，啊？可要给我打折哦。香娟，今天咱们意外重逢，高兴。你喝多了，我不怪你。没喝多。但你别一口一个未婚妻的叫我好吗？我说了，我已经有相好了，是我的大学同学，我们是自由恋爱，但不是今天你见到的那个男人，你不要误会人家。我怎么误会他呀？他都能为你去杀人，我怎么会误会他呢？我也要再次纠正你一下，他杀人，我不知道为了什么，但我可以肯定，绝对不是为了我杀人。他是我父亲的一位远亲，在无锡有生意做，仅此而已。况且现在时局这么动荡，也许他有他的仇人，刚巧碰上了也不一定呢。娜娜，你真心想跟韩梅竹先生交往吗？我想有什么用啊？我都不知道他人在哪里。老师既然不允许我和他交往，我也只好作罢啦。鬼丫头，我不是不允许你们交往，我是不允许你主动和他交往。女孩子家嘛，哪有主动和男人交往的？不难为情啊。老师，您的意思是让韩先生来找我？哎呦，看你那馋样，你爸爸妈妈看见了笑掉大牙。这样，我出面约韩先生出来，让他主动邀请你出去玩，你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怎么样？全听老师的安排。开枪那个人叫什么名字？干嘛？你不会想去告发他吧？我怎么会干这种事情呢？再说我就是想告发，哎，我连他名字都不知道，我怎么告发呀？而且，他又是你的远亲，我要真去告发了，那不把你和你父亲都牵扯进去了吗？那木马还能原谅我呀？咱们俩是娃娃亲，木马可是一直盼着你做他的儿媳妇呢，我可不想背上一个不孝之子的骂名。丸子，来，咱们干了这杯，我就回去。干！好，好。万没想到，我生命中过去和现在两个最亲近的男人，今天居然撞到一起。往后我该怎么办？也不知北极熊现在在哪，是否安全？这种南部14式手枪所使用的子弹，跟以往的枪型都不一样，是杀手换枪了，还是出现了新的杀手？从习惯和顺手的角度来讲，杀手用枪一般都比较固定，不会轻易换枪的干活。我的估计，这个杀手既不是早前的那几个女杀手，也不是杀死老陈的凶手。那会是谁呢？大白天闹市区，这么准确地干掉2名特高科特工，可见他知道他俩的身份，也事先知道那个时候他俩会出现在浴室门口。黄司令，浴室的老板和伙计都问过了吗？我们是案发后半小时赶到现场，已经找不到可能看见凶犯的目击证人。枪一响，人一死，洗澡的、路过的，就算是看到了杀手，也吓得四下逃散了。换做我是老百姓，也一样。
能否问一下，两位被害的同胞当时是在执行科长的任务，还是？钟冶金能够提出这样的问题，我很高兴。这个问题十分关键。他们当时是在执行任务，而且在被害之前的1个小时，还和我通过电话。前天我们在监听莲花的电话得知，有一个自称是他老乡的女人给他打电话，约他见面。莲花约他今天在明楼茶馆见面。科长随后派他的属下去监视。中途，科长接到他属下的电话，说是那个女人是莲花的未婚妻。电话之后就没有任何消息了，直至他们被打死在浴池门口的干活。如果是这样，那就突审莲花。在科长和特工通过电话之后，到特工被杀之前的这段时间，他和那个女人在做什么？人在哪里？两位特工既然是在监视莲花，那他们在被杀前，莲花应该与他们相距很近，枪响时他或许会看见什么。同时去茶馆询问掌柜的，还有伙计，弄清楚莲花和特工分别结账离开茶馆的时间是同时还是先后。这个细节有助于判断莲花是否始终处在特工的监视之下。如果是，那么莲花，包括那个未婚妻，就应该在杀人现场。你的思路非常准确。事实上，我曾经在电话中命令那2个特工跟踪监视那个女的到住处。从茶馆离开后，他应该一直跟着那个女的。那就更清楚了。浴室离茶馆不远，2名特工是在跟踪那个女人的过程中被害的。我甚至怀疑，说，杀手很可能就是莲花，他有杀害特工的动机、时间，包括时机。周冶金，你的这个猜测未免太大胆了吧？当然，也可能是秘密抗日组织出于保护莲花的安全，开枪打死了特工。因为共党并不知道莲花已经是特高科，不过这些都只是推测。你拍完这些照片的时候，你看到他们还在茶楼吧？都在。我因为要赶回宪兵队洗照片，所以先走了。走之前，目标和我们的人都还在茶楼。至于后面发生的事情，不用说了。袁天金，宪兵队动用任何手段继续抓捕杀手。嗨。周冶金，我听说你和什么什么平潭会所的人很熟悉。利用你的公开身份，到民间去暗访。平潭会所人员混杂，他们当中可能就会有人今天去过现场，或者是听说过这件事情。我的要求不高，只要能够查到杀手的大致体型、外貌，或者是穿什么衣服，我就算你完成任务。嗨。爸爸，有个人一下午都打电话过来找你，让你回来后去一趟古运河码头，说有要事相商。你怎么说？我说你老家来人了，
带他们逛逛无锡城，吃个饭，可能回来要晚点。陈老板，出去啊？出门有个应酬。哎呀，啊，什么时候给个机会咱们啊？啊，一定一定，我做主。哎，那可不行，上次我商会开业，您就有事儿没参加成，这次一定我请。这事儿你还记得？行，恭敬不如从命，就这么定了啊。好，兄弟先走一步啊，改日再聚。哎，好。韩震南，你能确定小鱼跟这个池老板是那层关系吗？那当然了，我就在他隔壁那桌喝茶。你不信看照片。就算桑小姐受过高等教育，思想开化，新女性，那也不能跟一个男的随便那么亲热吧？你说他不是相好的，他是嘛关系？我倒真愿相信小鱼说的是实话，跟这个池北吉没有任何关系。实话没用啊，你要的是真相。你让他看照片，你给他挑明，看他怎么抵赖。那可不行，如果挑明了，那就等于我们告诉小鱼我们在暗中的跟踪和调查他。那以他那暴脾气，那我这辈子跟他就彻底没戏了。石北吉为嘛杀人？他杀的人是谁呢？这事儿我还真问他了。他说他不知道，而且说这事跟他没任何关系。他说那两个人很可能是池北吉的仇人。但当我问他开枪那个人叫什么的时候，他就跟我有点急了，不但没回答我的问题，反倒说我是不是要告发人家。你听听，这不是保护池北吉吗？这更加证明他们俩关系不是一般呐。关系的事他也跟我说了，说池北吉是他父亲的一个远亲，只是个商人，仅此而已。韩振岱，眼下当务之急，我们是要了解清楚这池老板他的底细到底是什么，跟日本人究竟是什么关系。好，你放心，这事儿我去办，交给我好了。如果他的确是来路不正，或者真的是汉奸的话，那我绝不能让小鱼跳这个火坑。别动！池北吉，你现在到底是什么身份？是同志，还是叛徒？是同志，你怎么能自由进出特高科科长的官邸？是叛徒，
你又为何在浴室门口打死南诏云子的部下？快说！你是谁？新四军，除奸队。笑话！这里戒备森严，连只苍蝇都飞不进来。你除奸队，怎么能如入无人之境？哼，这个不用你操心。快回答我的问题。你能自由进出这个地方，唯一的解释就是你已经蜕变为新四军的叛徒，除奸队绝不会放过你。如果浴室门口那2个鬼子特工是你干掉的，组织上可以对你的叛徒身份网开一面，就当你的行为是为了打入敌人内部的一种策略，既往不咎。但你一定要跟组织上说实话。你诈谁呢？就你这等如此拙劣的表演，还能吓得住我池北吉？把枪收起来！哼，反客为主啊！我现在就可以要了你的小命！你想要我的命，早就开枪了。我可以告诉你，第一，我根本不知道你说的什么浴室门口的事儿；第二，我怎么能相信你的话？你凭什么代表组织？凭什么说我是叛徒？带上来。这凭什么？回头看看。说吧，组织希望知道真相。如果是你干掉了2名鬼子特工，你可以功过相抵；如果不是你，那今天你就跟你这个日本相好的到西天寻欢去吧。莲花，池北吉，我是谁？你不必多猜。作为南诏云子的副官，我了解你投靠特高科的所有经过。你是特工，你应该明白，我今天既然敢在你面前暴露自己，我就不会让你记住我的样子，活着从这里出去。除非什么？除非照片上这个女子是咱们的同志。她不是我们的同志，她是。云子，对不起，她是我的未婚妻。在中国你也知道，婚姻大事往往都是媒妁之言、父母之命，我很难自己选择。但据我得到的情报，他是组织上派来跟你接头的。你们得到什么情报？你又是谁？你无权拒绝组织上的要求，我们在奉命执行任务。韩队长，门外有我们的同志护送你们去找他的未婚妻，路上注意安全，这里我来应付。走。出门的时候老实点，和你以往一样，否则。这2个人来历不明，动机不详，绝不能让他们靠近楠楠半步。事到如今，也只能……你们不必费心了。我承认，我是叛徒，不可饶恕。你们开枪吧。想死很容易。但现在不是时候，组织上不允许你带着任何秘密去死，这也是对你负责。在你的叛徒身份还没有完全证实之前，我们除奸队不会滥杀无辜的。我今天不是第一次踏进南诏云子的行宫，你作为他的副官，
那些秘密，你一清二楚，你完全可以证实我的身份。你们到底图什么？我们什么都不图，我们只为弄清真相。我们有同志在浴室看见你了。有同志看见我了？这个同志是谁？你让他站出来啊！这个同志是谁？明说了吧，自从你在这座行宫进进出出之后，你的一切活动都在副官的监视之下，只不过你万万没有想到罢了。你我虽同是抗日组织，但各为其主，互不相识。当你第一次踏进这个建筑的时候，我就特别诧异，能够在这里自由出入的中国人，不是汉奸就是叛徒。再加上你跟南诏云子那些浪荡的行为，我早就想除掉你了。但后来听说你的身份还是个交通站情报员，我犹豫了。我真不敢确定，你到底是个叛徒，还是组织上派下来打入敌人内部的。这么说，我能活到现在，还要感谢你敏锐的洞察力了。是的，如果你现在能证明你背叛组织是假，卧底特高科是真，我不但不杀你，我还能向上级为你请功。我说到做到。奇怪，怎么他会认为我是假归顺真卧底呢？这种假说从何而来？难道其中有……都别乱动，谁乱动杀了谁。谁啊？索宁司令官的电报。这是你这辈子最后一个电报了，看不看也无所谓了。赤北吉，怎么样？想好了怎么为自己证明了吗？这是一次机会，唯有顺水推舟，才能峰回路转。副官，你敏锐的洞察力我很佩服，也感谢你给我一个自证清白的机会。但眼下，我无法证实自己是假背叛真卧底，因为我不可能把上级的命令给你过目，这不合乎特工纪律。你我是同行，你知道，这个要求很荒唐。一点都不荒唐。杀了他！杀了这个双手沾满了中国人鲜血的女人，你就是名副其实的抗日英雄。对你的疑虑将烟消云散。果然，终于亮出了杀手锏，没有退路了，生死有命吧。对不起了，我实在是没有退路了。为了证明我是清白的，更为了证明我对你是忠诚的，我先走一步了。
自不同的世界，岁月让我明白彼此的差别，在错的时间，在对的地点，谁也无法改变。风没听到我在哭泣，雨没体会我的焦虑，剩下的只有各自的使命，最后孤身远去。我不想哭，我不能再继续把我的爱丢弃在无尽回忆里，让挚爱摇曳，看花儿凋零，四季流年，弹指逝去。我不想哭，我不愿再驻足，曲折的爱会成就更多幸福。我会坚强，我会领悟，离去是美丽人生最完